卫直升机抵达，救护人员赶紧将担架上的伤患抬下来，再由救护车接送到医院。有民众被钢筋刺穿。21号下午4点45分，在兰屿，一名40岁的工人在作业时疑似被强风吹落，突出的钢筋插入背部，贯穿前胸。警消人员赶抵现场，使用破坏器材剪开钢筋止血，将伤者固定在长背板，顺利将工人救出送往卫生所，再由直升机送往医院治疗。还好工人意识清醒，生命迹象稳定，不过后续还要继续观察。哇！被强风影响的还有澎湖马公市区一家店门前有广告看板被强风吹落，都破损不能用，目击民众惊魂未定。我在门口抽烟，距离大概3公尺。3公尺，然后突然怎么样？突然那个招牌整个掉落，吓一大跳。老板得知后连忙处理，被风刮下来，被风刮下来了。对啊。还好没有砸到人，对不对？没有砸到人，还好，不幸中的大幸。好在没有民众受伤，而金门小三通也因为天候关系，22号整天停航，如果风雨减弱，达到复航条件才会另行公告。低压和东北季风共伴效应还在继续，钢筋招牌都变成飞来横祸，大家还是得多注意保命要紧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锁定政治一点名，内幕全透明。现在就订阅 TVBS 选新闻 YouTube 频道。不只看新闻，更要选新闻。